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教你點樣輕鬆更換Dyson V11吸塵器嘅掣，確保你嘅清潔工具時刻保持最佳狀態。首先，準備好一個小螺絲刀和新掣。為咗安全起見，記得將吸塵器電源關掉，並拆下電池。接住，我哋會翻轉吸塵器，揾到掣嘅位置。通常喺吸塵器嘅底部有幾個螺絲固定住掣，輕輕用螺絲刀將佢哋卸下。當你卸下螺絲後，小心地將舊掣拔出，然後將新掣插入，確保佢完全對位，然後再用螺絲固定好。這個過程大約需要5至10分鐘，對於大多數人來講都相當簡單。完成後，記得重新安裝電池，然後開啟吸塵器測試一下。如果你覺得自己唔想親自做或者唔熟悉呢啲步驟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。你可以隨時聯絡我哋，安排專人上門取件，將吸塵器送到我哋維修中心進行專業檢查。維修前報價透明，確保你明白所有維修費用，無需擔心額外開支。你只需專注於你需要嘅清潔工作，其餘就交俾我哋。我哋會確保你嘅Dyson V11恢復最佳狀態，讓你無憂無慮地進行清潔。希望今日嘅教學能幫到你，讓你嘅吸塵器保持最佳效能。記得定期檢查吸塵器情況，保持好嗰個清潔習慣。最緊要保護好你嘅清潔工具，令你嘅家居環境更加舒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